你早就走吧，收走房间里的东西做什么呢？连睹我私人的机会都不给吗？如果我睡不着你会很好受吗？好吧，他早就走吧，未知道何时人选不问好招。如果你认为这几年是开玩笑，不值得在朋友面前尽情乐道。可你的香味香水香鬼想得起的所有关于你的一切，都在不断刺激我，告诉我真的没办法。不断的争吵，曾鲜艳的爱都冷掉，那晚我梦到你离开。